爸，怎么又不开空调呢？也不是太热嘛。这还不热啊？妈，你热吗？我也不热呀。爸妈，空调都装上了，别不舍得吗？你们热开会都中嘛？爸，咱装空调有10天吧？差不多。有50多电费，你爸热不舍得？谁不舍得？那是不开空调。昨天我一看，用50多电费，结果我又一看，电费不但没有少，还多200块。是吗？怎么会多呢？我不知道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我也不知道呀。你不知道？爸，你不会以为是我交的电费吧？这还用以为？多明显吧？我真没交过电费，以前可是说过了，你交电费的吗？是呀。那就只有子琪了。子琪？咱都没交过电费，那就只有子琪了吗？也是呀。那自己是不跟我说一声？不好意思呀，就前几天你给子琪买衣服，也不好意思给子琪呀。自己有零花钱没有？有呀。自己工资卡不是你存着？爸，每个月都会给子琪零花钱的，是不是？不相信我？没有。这多明显吧？给多少零花钱？妈，我爸不相信我。给多少跟你有啥关系啊？对，没有关系。给妈说说给多少呀？哎呀妈，不能委屈了自己啊。反正就是不少。有你妈给我零花钱多没有？这怎么说呢？没有事，你放心说。有。多少？这就更不好说了。哎呀，没有事，你放心说。大概多了1倍还多。那中。子琪啊，看啥呢？没有啊。这么热，赶紧回去吧。好，怎么都看着我呢？自己你交电费啊？爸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们都没交电费，那肯定是你了。也是啊。自己以后交电费不用瞒着我。不瞒着你，你不会同意的。以后你们都不用交电费，我自己交电费才舍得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子琪已经交过了呀。爸，我有几句话想说。你说。咱都是一家人了，不管谁交电费都是一样的。爸妈，你们不用舍不得，你们舍不得，我和朵心里挺不是滋味的。就像这次装空调，就是想让你们凉快一点，你们不用不舍得，我和朵会让咱家越来越好的。自己说的我都可感动。我也可感动，都是这，以后有啥话说出来，咱是一家人，不用太拘束。爸，那舍得开空调了吗？自己都这说，我肯定舍得。那谁交电费呀？都愿意。爸，这可是你说的啊。我说的。还是你女婿说话管用，如果是我的话，你可能就生气了。不会。还不会？爸，你知道你刚才是怎么说的吗？咋说啊？是不是你交的电费？是不是啊？我说过我自己交电费的，你为啥不听话呢？这是我说话不是？妈哎，都是，刚才我听见。哎呀，我说话都那厉害。所以说你还是对你女婿好。我觉着都愿意，真是愿意呀。爸，开玩笑的嘛，你对我们都好。